走。酒店房间这么大，你还睡车里，你可真绅士。我怕打扰你。你打呼啊？没事，我这个人睡得可沉了，10级地震都吵不醒我。看得出来。去哪儿？回家，安全带。我有急事要先赶回去。那边有漱口水还有湿纸巾，你凑合一下吧。昨天我上楼路上看到陶俊辉了。不好意思啊。没事，你碰到陶俊辉了？你们说什么了？没说什么让人起疑的吧？一般都是他在说，我在听。他说什么了？我感觉出来，这个陶俊辉还是很在意你的结婚的，而且我感觉到，他其实还挺关心你的。他说的话没有人会信的，不用理他。